陛下驾到！臣妾恭迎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免礼，谢陛下。 久闻爱妃倾国倾城绝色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谢陛下夸奖，臣妾不过是一个弱女子，要想常伴君王之侧，皮囊是最靠不住的。臣妾只求做一朵解语花，在陛下烦忧的时候，为陛下去除烦恼。好。 难得你能有这份心意，朕就知足了。陛下，想你这么晚才来，一定是政务繁忙。臣妾闲来无事，便泡了一壶茶。这是我们西丘的仙毫茶，陛下尝尝。 茶香扑鼻，惹人醉。果然是好茶。陛下喜欢便好。今日爱妃头一天进宫，朕政务繁忙，这么晚了才来看你。爱妃不会生气吧？陛下言重了，臣妾怎么会生气呢？ 陛下乃一国之君，日理万机。繁忙之中还能来看臣妾，臣妾已是欣喜万分，怎么会生陛下的气呢？哼，好一朵解语花，有你相伴，夫复何求？能为陛下分忧，是身为妃子的本分。只要陛下心里想着臣妾，臣妾便心满意足了。 陛下，三更了。哦，这么快啊？朕还有政务要忙。爱妃今天早点休息，明日朕再来瞧你。臣妾恭送陛下。